现在其实有很多厂家是有这个能力做这个设计的，但是如果你不提，那他不愿意做的。有个粉丝发了条私信，有个问题，你看一下。大空间的温度如何组织设计？尤其是别墅户型的上下贯通不加干扰的情况下，热空气会倾向于往上飘，冷空气会倾向往下沉，这就会出现什么呢？就是到冬天，我挑空的上下两层，楼上比较热，楼下比较凉，或者呢楼下也可以了，楼上就非常热，会出现这样的情况。那么夏天呢，还是底下凉上面热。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要看你的制冷源和热源是怎么来的，我们分开讲啊。如果你是夏天制冷的工况，那么冷气的出风口越高越好。就比如说大挑空厅，我的冷气要尽量的从高处吹下来，要先过上面，然后它逐步向下。由于热空气会自然的浮上去补充上面，那么回风口放在上面是没问题的。高处出冷风，它会形成一个大的对流循环。这时候相比你在低位做空调呢，上面就没有那么的热，舒适度会明显的改观。比较容易出现问题的其实是冬天，现在有很多是用什么？是用地暖或者用暖气片，那么它是没有风机的，没有强制送风的。这个时候呢，假如说我一楼用了地暖，那么热空气往上飘，它飘到上面之后它就不下来了，把上面一部分冷空气给挤下来，阳台啊门窗啊进来的冷气它还是在底下，所以它依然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温度梯度。那这种情况的话呢，其实你可以用对流扇，比如说用换气扇吊扇，然后把这个热空气往下吹，来促进它换气。那当然还有一个办法呢，就是在暖通设计的时候，做立向回风，做一个比如说新风系统里头做一个立向回风，把上面的暖空气抽了，从底下再吹出来来给它加强循环这个时候一个是可以使得整个建筑在立向空间的温度梯度变得更均匀，同时在某种程度上它也能降低能耗。如果你是那种1、2、3、4约4层的，那就非常有必要做了，这确实能让整个空间的均匀度变得很好。大家可能留意到，为什么我没有讲说我们在夏天的时候能不能我上面吹冷风，然后我把这个回风口接立向风管接到地面来做呢？这个是有问题的。主要的问题就是我们贴近地面回风，就容易把地面的灰尘从地面吸上去，然后从高处再吹出来，它会形成一个扬尘效应。所以通常呢，冷风呢不太会从底下回风。除了这个以外，那还有一个办法就是装门咯，就是每一层装门把它隔开。你家楼下楼上他们空调效果好不好是不会影响到你的嘛，这也是一个办法。但是现在的空间都会比较倾向于把它做得更流畅更开放，那么做比较复杂的气流混合的设计是暖通很重要的一个考虑。我讲的这些呢，其实更偏向于一种理念和常识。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实际上是提醒，如果你是个业主或者你是个设计师的话呢，你需要在面对这样户型的时候，跟你的暖通工程师或者说跟你的空调地暖的厂家的设计师去沟通，就是我这个房子在极端工况下的温差，或者叫温度均匀度，这个应该被纳入到暖通设计技术指标列表里头去。现在其实有很多厂家是有这个能力做这个设计的，但是如果你不提，那他不愿意做的，因为他平白给你做了之后一定会增加造价，那这个造价会削弱他的竞争力啊。当你提的时候，那么他懂技术会形成他的竞争优势，所以其实这个时候应该要提一下。然后呢，暖通可以实现的比我讲的要丰富得多，他们招数很多的，他们有大量的各种各样的包括机型的选择，都能够好的处理这些问题。温度均匀度是暖通设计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曾经有一段时间很多人讨论这个水机啊还是佛机啊，说佛机舒适度差呀，对吧？其实回来都是这一个话题，就是温度均匀度不好，靠近风口的地方太冷了，远离风口的地方呢还没冷下来，那么气流组织不好，就导致呢我希望整个房间的温度能降下来，我就拼命的开，但是我临近出风口的地方人吹得不舒服，甚至会生病。实际上这些都是暖通设计应该提出来的指标，
你一旦指标 OK 了，你就不会有问题。你想想那个车载空调的出风口，风温只有几度啊，但你不会觉得说这空调吹的你就完全不行了。这个就是要做良好的气流组织设计，也就是说冷风吹出来，它需要的是整个空间降温，而不是只有那一束冷风冷，更不能形成风短路，就是吹出来又被吸回去，就在这儿转圈，然后这个局部特别热特别冷，那都不行。我的建议就是你一定要把温度均匀度放在你暖通设计的重要的设计目标上，不仅仅是垂直向的，水平向的也一样。而且据我所知，有很多暖通设计专业的厂家和这个设计人员，其实他们很懂的，他们花很大功夫去研究这些事儿。他们跟设计院对接，跟专业甲方对接的时候，别人会觉得你很牛的，可是一到家装没用，别人说你这凭啥？你要多这么多东西，所以这也会导致，就是我给你做的好这件事我做不到，那我就只能拼命往便宜里做嘛。所以大家好好找一个做暖通设计的，认认真真做设计，认认真真按设计施工，那做出来的感觉会好很多。你原来很多坑都会变成，其实只不过是设计好就没的事儿啊。